兄弟们，扣牌的五二八还剩多少钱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哎，我帮你啊，夹一下。这台2013年嘛。哎，对。啊，为什么会被扣牌？喝了酒驾啊。啊。哇，在我的低头没有人把工哎。结果我一抬头碰。哎呦。哎，对。这个会上到网络上可以吗？可以哈、哦。没有差啊。没有差啊、哦。没有差啊、哦。但是我的车况一定是 OK， 你可以看一下。一定是 OK。好，边看。刚说如果找到一个酒窝，1000块。哎，阿奶没有，你给我300。如果没有，你给我300。我这弄架卡棒哎，后面都是架卡棒的。卡棒尾翼啊，这应该是贴的。卡无，这嘛是架卡棒哎。后下巴，这嘛架卡棒哎。够改啥？啊，够很难讲，全拢无改。全无。无阀门，但是它很安静。这是你那安改打还是无打？我家己打。你家打。哦，所以这台车是伊的名是？伊的名，伊的名。向村开到的时阵，修理大包大顶安尼。哎，对。其他。你先看，我见啊，因管你蛮怕鬼看啊。哦。哎，拢包见啊。啊，室内你先看一下啊。哦。你多爱的阿浩赛啊。哦。没有问题啊。哦。靠牌停多久啊？我4月2考的尔呢。4月2号。哎，5、6、7、8。但是我3月就缴了。哦，脚跟扣的时间不一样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有声音呢。看不是我来啊，这台的啊。没个打开门啊。无啊，这台的声音，那是不是？不是，嗡嗡叫，嗡嗡嗡。跟你讲无咩，不是我的啦。刚刚阿浩就有开过了，那跟你骗啦哦。无啦，不是啦，确认者。无啦，那不是我的车牌啦。这台车现在卖嘛无讲嘛，我嘛是爱，我嘛是要处理掉啊。你看因这台就是看走啊，这钱倒来尔，对啊，对啊。然后我着，你台走啊，所以我着要用一台啊。那我熟悉，我上者，对啊，哎呀，绝对都是 OK 的啦。好啊，检查，拢无弄着，拢无安怎，认证过，啊，内底拢顾足好诶，因为我处女座有洁癖啊。阿姨讲是啥物故事，跟分享者。无，无啥物故事啊。一讲啊。啊，靠牌的事情，靠牌，是安怎叫人靠牌？我来跟你讲，酒驾弄着人啊。对方是什么车？哦，对方敢那牙膏迄种啊。乌色。哎，这个剩一半呢。哎，两万了。一两万了。哎，啊，我有上交通队。要多少久？你讲派出所？无，我东港去，东港就回来啊。保安地检署。加在两万了。无，好加在保安了，真正加在两万了啦。绝对都无问题哦，这酷秀嘛是我的，就要给一支。275319，应该都 OK 吧？我前面有垫片呐、啊，所以才会跟那个后面一样宽呐、啊。哦，有那胎纹一定都 OK 的啦。没有过。太阳被冷泥蛙，冷泥蛙，我被冷泥蛙，它塞10000多公里，我们叫下人来搞载。你车几多家？5家。T4 有啊，拢有人载较济啊。86啊，Toyota。T4 迄是处理代志用的。无啦，我咧做假期营造啊。啊。啊，这个我已经3个月都没有清过了。啊，两档我做啥？无啊，我拢无档啊。拢无档。我拢无档啊。清两档啦。拢无。备清两档。清两档哦。加油，换油尔。换油，嘿，对。其他拢无。无，拢无。含面条嘛拢安尼，拢无。因为我这有3间我检查过啊，你看绝对 OK 啦，啊，这胶条人赢啦，就干那这尔啦，剩下无啊，你安那防冷感款，例行检查，因为我很爱车，要看量有没有挤到，看人家配比，你倒倒看，冇紧，2013年的528，那个我也没有换过，双驱，反正那个都是原来的，就这样的，我拢冇换过，21600。就只有那个排气管跟那个排气管上面那个后面后下巴，其他都是我买来就有了。二代来拽的，那你交交多少钱？几千块而已啊，不行扣两。我第一届啊，法官说下次不可以再这样子哦，哈。酒驾不行扣两，那可以。无啊，这就唔在20班吗？无，尽量无，尽量无，无无无。你刚无啉酒吧？我有啉，但是0.17，0.25内哈。哎。
啊，然后罚三班。现在有喝就要扣牌了，有喝不会扣牌，是撞到。有肇事。对，有肇事就算了。嗯。有喝还不会扣牌。有喝0.25内罚钱不扣牌。我是0.17。0.17可以过，0.18不能过，但是因为我0.17有肇事。你今天我用嗅觉感觉了，嗅觉测量应该有0.8。有啦有啦。今天应该0.8。我每天都有喝嘛，我每天都有喝。人家说重点啦，好不好？坐一连啦，试一下吃。好啊，来啊，行。好啊，行。就是我太久没有开了，放四个月没开。我买两年，大概只开10,000多公里，几乎都没开。对啊。你吹啊，你吹就吹啊，赶紧啊。应该是 OK 吧？四个月没开啊。哎，因为我都会叫年轻人载我啊，我不太想开车啊，也弄不稳的啊。可能这方向灯应该在电脑给点起，应该乖啊。因为人讲这种电子车哦，若久无驶哦，得搁起笑，啊你甲点起伊就搁袂啊。吹者。哦，你吹啊。所以阿伯靠牌正经，这台你驶起来是真满意啊！哎呀，因为这高的啊，啊我车外口嘛过得真好啊。我来跟你讲，你拄啊坐一间老阿文，你跟我讲啊，哎，我是足够车的啦。可能是太久没有开，它开起来是会有点顿顿的。哦，太久没开，对啊。可能啊，过这么骑骑，就够顿。哦，我感应器真爱敏感，就是那雨水滴个在头前，伊蛮感应。那你派个啊？无，我拢无派，他可以下车了啊、哦！可以。就是安尼啦，因为我们一开始，我内底甲我讲靠一年，所以我报10万看车，对嘛？啊，我刚跟你确认完，这台车要扣1年8个月，原本扣2年，所以这台车现在估，我们买这台车也不能过户，其实买这个车也不能过回来，其实也对双方没有一个保障。不过我是觉得还好啊，如果买在。应该也就放着没关系，放等啊。你干嘛要处理？就是收买回来等啊。因为1年8个月真的很久。我那时候报10万是因为一年，我还期望我10万跟你买一年，扣一年的就好。我这样差个几万块下来，我又要多等那8个月。坑一当尊嘛，唔知一台车够三年爱我，风险也是有。对啊，你切记啦，你的生意做啊大，敢对吧？大家嘛熟悉啊，到时阮老爸过来买一只。我跟你讲看嘛，我跟你讲真嘞，因为我之前来看到你，伊就搁甲我讲，来你坐我来吃。嗯，你也无贷款啦吼，我把。无，我现金买，我现金买，我现金买。我头家你讲，偌济当成交？你讲啦，卖我讲啦。你讲看卖啊，系啊，你讲看卖。那会使，你着像你讲的10万，看用够用掉无？无你嘛。一台车你敢交我偌济来收？你会当成交？就是拢算一台就好啊。成交啊！我嘛做几期啊。好啊。这台车就是这个小。好啊。啊，签签呗。好啊。哦。这支手啦。我这支手戴，我就该要这句话啊。来，兄弟们，这台2013年的528，扣牌到114年的3月10号了。我们买回来是只能等啊，因为现在也没有像以前的方式有办法过户领牌出来。到时候看车子状况，再跟大家做影片分享。要找什么车都可以跟我联络。好 ，OK。来，收了。想看更多，关注抖音跟 YouTube 吕老板二手车，带你看遍二手车市场。